魁北克省调高信用卡最低还款额度。魁北克消费者保护协会 OPC 7月20号提醒，从8月1号起，魁北克信用卡的最低还款额度升为 3%， 增幅为 0.5%， 此后最低还款额度将逐年递增，直到2025年达到 5%。 根据2019年生效的 OPC 规定，这一变化是政府防止债务努力的一部分。该协会在一份声明中说，支付超过信用卡最低还款额度的费用可以让消费者节省大量的借贷费用，例如一张信用卡的还款额为1000元，利息为 19.9%， 最低还款 2.5%， 那么消费者需要14年零7个月还清债务，支付 1443.99 元的信用卡利息。如果最低还款额提高到 5%， 他将在6年内还清债务，只需支付 441.87 元的信贷费用。自2019年以来，新的魁北克信用卡都将最低还款额设置的至少 5%。